大家好，今天要教大家如何在 Scratch 游戏里面新增一个音效，以及做一个一直得分的小游戏。跟上一集大鱼吃小鱼的游戏有所不同，我们就来做做看吧。一样进入到 Scratch 的主页面，这个游戏我们要用会飞的小猫咪，所以我们要先把原先的小猫咪给删掉。再进入到素材库里面，我们今天要找一个会飞的小猫咪，所以要在动物里面找出来。再用单倍点击重复无限次，再用上集讲过的移动10点，今天我们要把它改成移动5点，因为要让小猫咪看起来像在追着滑鼠，所以要用面朝滑鼠向。这样子滑鼠到哪，小猫咪就会追到哪。再找一个星星，就是小猫咪会吃到的一个很可爱的星星，找到咯。星星我们来用，当绿旗被点下的时候，一样用重复无限次，因为一开局的时候一定会定位到一个随机的位置，所以我们用定位到随机位置。再用如果跟那么，如果碰到会飞的小猫咪的话，它就会有一个音效。音效地方我们可以在这边再用一个 Scratch 里面就自带的一个音效，再跑到音效里面用音效。之后只要碰到小猫咪的话，那个星星就会重新到一个位置。之后这样就差不多都完成啦。我们要再用一个小猫咪很像在太空的地方，所以我们要先到我们的背景素材库里面用一个太空，可以直接用第一个哦。这样子，小猫咪的一个追星游戏就已经这样完成啦。是不是搭配了音效，就感觉游戏变得更丰富了呢？我们要为我们的专案取一个名字，我们就先用小猫咪追星。记得一定要用储存。太棒了，你做的游戏又更厉害了。我们就可以试玩一下，这样子我们的游戏就大功告成啦！大家拜拜。